动的量，理论上是越多越好。哦，你越多越好，那就叫他每天去运动啦、可是你要看你身体的负荷。哦，还要看身体的负荷。对，有的孩子运动能力很好，那他循序渐进，慢慢训练，慢慢训练，他的运动能力很好的话，你让他多做没有问题。是、哦。可是如果你突然间急救章，就要让他。平常都没在运动，你突然间给他拉到很高的强度运动的话，运动伤害的比例是非常的高的。所以我们运动，我们鼓励什么？你要在热身、拉筋都要做。热身跟拉筋，对对对，对，这些是很常被忽略哦，但很容易造成运动伤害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对，这些热身运动该做的要做好。那做完呢，你再来是运动的量要适中。你不能够为了训练某个东西就过度。那是过度。过度，那你有可能会造成运动伤害。那再来一定环境一定要安全。环境安全。要在。正确的运动场合来做运动啊，就不能够在马路边打羽球的概念一样。对对对对，你如果在马路上打篮球，那肯定很危险性很高。对对对对，这些就是要注意的啊，尤其我们的选手，选手对。少棒、青少棒、这是我们最有名的、都拿世界冠军。可是为什么后来成年之后，我们职棒有比他厉害？这什么关系啊？二医师最大的原因就是哦，这些孩子他们不是不行，他们素质很好，他们能力也很好，可是他们被过度的消耗掉。哦，所以我们不能够过度。去使用到我们身体，尤其是因为小朋友在成长的阶段还在发育当中。对对对，这个东西在欧美他们是非常注意的哦。那像比如美国啊，他们都规定每一个孩子，这些比如投棒球的，他每周只能投多少球，都很严格都有规定那个量，你不能超过那个量，超过那个量啊，那个教练就是马上叫他不能再去投，因为我们要保护这些我们的下一代，是他们会是未来。成为真正国家的栋梁，你没有好好保护好他们，现在就你给他吹哦，你把他消耗光，吹的都是用尿的波啊，用尿的波啊，对，所以这个还是要注意哦。我要在此呼吁哦，这些小选手们，或是教练们哈，请我们大家来好好来保护这些孩子们，让他们可以一辈子都去享受这个运动，而不是现在做运动，以后不能就没有了。那这个是实在太可惜。我们骨头有一个原则，就是用进废退。用进废退，你越用它越强壮，越用越强壮。怎么说？你骨头有在使用，比如说你平常在运动你的肌肉力量都有一定的强度，那你的比如说重量的训练也都够的话，你其实骨头一直被刺激长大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，这些反而会长得比较高。你看一直跳的跳高选手，或长得高，篮球选手他们都长得很高。对。哦，那你看看棒球选手，大部分也都长得很高。哎，对啊，真的耶，他又高又壮，体格都很好。运动这些其实很重要了哈，运动会影响孩子的身高，绝对会哈。越运动，其实孩子身高是会长高的，不要过度了，过头就不行了。对的，过头就不行。我在运动过程当中，万一真的不小心我受伤了，会不会影响到我的成长啊？我的孩子会不会这样子长不高了？好的，运动伤害到要。真的会影响身高，除非是非常严重的伤害。哦，非常严重的伤。如果比如像骨折，比如说你影响到这个生长板，影响到生长板，对，就会有我们会遇到的。比如说你下肢的生长板因为运动伤害造成一个生长板永久的损伤，那么这个肢体就可能不会长了，那变得会变长短脚，有可能。这些就可能会需要有小骨科专家借由手术方式来治疗。是，对，这些还是要小心，安全非常的重要。所以安全的环境来运动是非常重要的。